嘿嘿，我又来了，大家好。今天把上一次拆的那台 EVT 的马达，也就是所谓的电动车的电机拆掉，因为这一颗，宿舍那边有时候会淹海水，然后这台也有泡到过，所以它的整个轴心都咬死了。所以你说不拆也可惜，所以啦，目前这样子可以看到，我印象中 PVT 它是属于有刷马达吧？好像之前官方好像是说这属于有刷马达，我也不是很清楚。然后。我没记错的话，这一个我找个东西，这个就是正负电嘛。这个轴心，我们看到这边有电线，电线跑这边，跑这边进去以后，然后分别接在不同的相位，应该是这样解释。然后，马达的原理就正负会转换嘛，然后它产生它的转动，它是轴心不动，跟现在的五刷电机基本上是差不多。然后它就是这个我们算内圈好了，内圈跟外圈这边整个都咬死掉了。所以我刚没办法再硬敲嘛，想说可能连这个轴心都能整个就敲出来，结果裂掉。这个也不知道什么材质，我也看不太出来，有点像玻璃纤维吧？感觉这须须好像是玻璃，感觉这种须须好像是玻璃纤维，看得出来吗？它本来是插这样子的，然后没办法，只能。因为如果分得干净的话，铝、铜，而且红铜目前原物料价格，红铜的价格最好，所以说能够拆就尽量拆啦，多多少少增加点收入。然后因为我等一下还要赶着出门，所以变说，我目前看起来这个应该是今天拆不完了。然后剩下的一点时间，就想说把它拍个片子好了，然后来跟各位聊一下，也不是说聊改装车啦，应该是说聊驾驶习惯，不管骑车或开车的驾驶习惯。我不知道为什么现在路上很多人，要么就不开大灯，或许是日行灯盛行以后。大家都觉得，诶，码表有亮，仪表板有亮，那都就代表大灯有亮。但是问题是，真的是有亮吗？那不，你们现在的驾驶都不会觉得说，那都是自己认为的嘛？那如何在行驶过程中去确认自己没有开灯？我相信马路上有很多鸡婆的，就像我一样。我如果看到对向车，没有开大灯，或者说你是开远灯，等一下再聊远灯，或者说你是开远灯，我不管是骑车或者开车，我一定会闪灯，闪对方，希望能够达到提醒的作用，当然不是一直照着它，你可能就远灯闪个两下，礼貌性的通知他，对方没有开灯，当然了，我也曾经就闪了几十下了，他还是不开。火大，我也是开远灯，因为对方也是开远灯。结果对方经过我的时候骂了我一句"三字经"，我就很莫名其妙。我是提醒你，你一直开远灯，结果我闪，你看不懂我在闪什么东西。那我觉得很奇妙，是啦，我印象中好像交通规则，诶，还是没有忘记了。反正我知道那个老一辈的很多驾驶都会以闪灯来提醒对方。因为有时候可能按喇叭，反正现在
在台湾这种奇妙的地方，你反而搞不好按喇叭会被人家砍啊，被人家开枪啊，都有可能。所以说，我是觉得闪灯是比较文明的做法。问题是，现在的人，我现在的驾驶者，我真的不懂，都在想什么东西。人家闪你个灯，你看到对象在闪灯，那是不是应该直觉的要觉得说，诶，是不是我什么东西没有弄？然后检查一下自己什么事情没有做好。那我刚刚讲到如何在行驶过程中去看自己有没有开大灯，最简单的啊，你只要停红灯的时候，你只要不是第一台，你就看你前面那台车的屁股有没有反映出你车大灯的样子，就这么简单，你就可以知道自己有没有开大灯了。那远灯，远灯现在很多人喜欢把前挡贴得很黑，贴得好像跟藏衣色的车一样，黑漆麻乌的，然后晚上自己再看不到，然后开个远灯。问题是，你前挡玻璃一定要贴到这么黑吗？然后好，就算你贴黑，那是你的自由，但是你不能因为说你贴得太黑，那导致你开近灯你看不到路，你就开个远灯。好，如果都没影响到对向来车的话，你开远灯，那我真的我也是尊重你们。但是当有人闪你灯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应该也或者说？你到人多的地方，车流量大的地方，你是不是应该自己就要把你的远灯切回来近灯？你也要尊重一下对方啊，尤其像我们这种，有点年纪开始有点老花的那个，或者散光严重的，那个真的被远灯照到会瞎掉，你知道？会切眉，我真的不懂。我都一直觉得这个世界明明就可以更好，只要每个人懂得多替别人想一下，多尊重一下他人，然后多反省自己，真的，这世界上很多事情都会更好啊。我最常讲的一句话就是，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事情都是人引起的，也唯有人可以去解决问题。问题是现在的人，你光看现在的教育。从小学教育一直到大学教育，然后大学林立得到了什么结果？大学生一大堆，结果呢？真的有这个台湾有更好吗？也没有啊。只是觉得说，希望每个人都能够过得更好，希望这个社会能够更祥和，希望这个国家能够更，我们能够更富强。人民能够更安康，真的就很简单啦、啊。每个人做好自己，就像李国修老师这一阵子广告打得很凶，人一辈子只要做对一件事情就值得了。但是做对什么事，有人想过这个意思吗？有人想过这句话的意思吗？要做对哪件事情？有没有可能就是像我讲的，只要好好做人？我们每个人懂得好好做自己，好好做一个人，这个世界就更好了，不是吗？或许可能这是我自己的偏见呢、啊。然后，如果各位有自己的想法、看法，或者说我哪里说错了，也请欢迎留言指正。我觉得这个是。自由社会是互相尊重，我有权利讲话，然后你们也有权利。如果讲错了，你们也有权利，甚至你们有义务可以纠正我的错误，因为我是错的。重点是我如果真的是错的，我也欢迎各位指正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时间差不多，我也该这边收拾收拾要出门了。好了，各位，今天就先这样子喽。这个这颗马达看起来还有的拆，所以搞不好下一个影片还是以它为主角，好吧？那就委屈一下各位了。好，如果对我的影片有兴趣，觉得我影片还 OK 的话，麻烦帮我按个订阅。然后有什么问题，有什么指正？欢迎各位在下面留言。
然后开启小铃铛，跟朋友分享一下。好，希望这是一个很良好的互动的小天地。然后很高兴我终于有订阅者了，虽然只有一个，但是我相信这是一个起头，一个起步啦。好，希望大家每天快乐，谢谢，拜拜。